市中心的那间百货公司带动了周围许多商家，逐渐成为人们最爱购物的地方，我也不例外。轩轩，轩轩，快回来啊！先生，请问怎么了吗？这里很危险，你快离开。你大概会觉得我不太正常吧？但如果你不赶时间，愿意听我发生的事吗？我从小就非常害怕模特儿家人，所以我从前几乎不踏进百货公司。直到我认识了小柔，交往后我才知道，小柔是一个在百货公司上班的柜姐。有一天，小柔很伤心地问我，为什么都不愿意到她工作的地方见她，是不是不想公开我跟她的关系？我只好全盘托出我从小的恐惧。没想到，小柔完全不觉得可笑，只笑说，早讲的话，她也不用担心那么久了。后来，我跟小柔结婚了，接着迎接轩轩的出生。轩轩五岁的时候，小柔找了一间离百货公司很近的幼稚园，放学后会带他到百货公司，等下班后再一起回家。轩轩回来总是很兴奋地跟我说，爸比爸比，百货公司里有好多漂亮的姐姐都对我好好哦，我长大后也要像妈咪一样在百货公司里工作。可惜爸比不能看见轩轩穿套装漂亮的样子呢。我以为这一切就会这样平淡快乐地过下去。轩轩的七岁生日就快到了，小柔说同事们都想帮轩轩庆生，所以那一天下课后，他会先带轩轩去百货公司一趟。当天早上，轩轩穿上了纯白色的蛋糕裙小洋装。爸比拜拜。我就这样目送着小柔带她离开了家。然后，他们就再也没回来过了。那天晚上，我带着大蛋糕和礼物回到家，迎接我的却是一片漆黑。我拨打小柔的电话，居然是空号。整个家还维持着我出门前的样子，没有变过。我挣扎了一夜，隔天跟公司请了假，鼓起勇气来到了这一间百货公司。小柔说过她在九楼的女装部门上班，一路上我死盯着地板冲上九楼，然而柜姐们却都跟我说，这间百货公司没有叫小柔的人在这里工作，也没印象有个叫轩轩的小女孩在这里庆生。我不可置信，明明小柔在这里上班没错啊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我完全不能理解。但无论我怎么问，他们的回答都是一样的，态度不仅越来越不善，甚至想打电话叫警卫。我只好先离开。但在我往下走了两层后，我看见了小柔和轩轩。你找到他们了？他们一直在这里，是小柔带着轩轩过来的。小柔太怕寂寞了，她又知道我不肯过来，所以她带着轩轩来陪她了。所以他们现在在这里，在那里。出现在眼前的是一个笑得正灿烂的女性，牵着身穿白色蛋糕裙的小女孩，但那是两个模特儿家人。我真的好想念小柔和轩轩，但是我不敢过去，我怕被他们发现， 我怕小柔也想把我带去陪他们。 他们都是一伙的。怎么又是你？你要我叫警卫吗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那个男的是个常在这边出没的神经病，他没对你怎样吧？没关系，我没事。没事就好，他常常拉着人讲一些奇怪的话，下次再遇到直接叫警卫就行了。此时我看见了，我看见柜姐袖子底下的手腕关节是不自然的接缝。他
他们都是一伙的。谢谢你，那我先走了。不会，如果还有需要服务的地方，我们都会在这里哦，一直在这里等着您。